纪录片《钓鱼岛真相》在中美轮番上映，引起国际社会巨大反响。为何日本却选择低头不语？我如果说天真的以为日本的媒体它都会发出客观公正的声音，那就是我们太天真了。反战影片遭禁播，好战影片受热捧，为何在日本真相总是被掩盖？他拍的钓鱼岛视频用了20多种语言，说钓鱼岛是他的。1972年擅自把钓鱼岛划归日本，美国为何同日本一道制造历史的谎言？在谎言和利益面前，美国人肯定会追求利益。面对战后新秩序，日本为何不能客观面对历史，还要频繁染指我钓鱼岛？今晚吉利卫视铁血军情为您深度解析。美国终于说实话，钓鱼岛是中国的。日本不需要真相，它只需要谎言。解码真军情，制胜东北亚。这里是新闻纵贯线系列节目《铁血军情》，我们来看今天的第一条。菲律宾于3月31号就中菲南海争议向国际仲裁庭提交了纸质文件。4月1号，中国驻菲律宾大使馆临时代办孙向阳举行临时发布会，就此事阐述了中国立场。在发布会上，孙向阳表示，将争端提交国际仲裁一般需要当事双方达成一致。菲方在提起诉讼前没有告知中方，更不用说取得中方的同意了。孙向阳还表示，根据国际法，中国完全有权利不接受菲方提起的仲裁，因为联合国海洋法公约管不到领土问题。同时，对于在海洋划界和历史性权益等争端上已经做出声明的国家，也可以不接受任何国际司法或仲裁管辖。China's stance of neither accepting nor participating in the arbitration does not change, and will not change. 孙向阳最后强调，菲方强推国际仲裁，无助于中菲南海争议的解决，不会改变中国对南沙群岛及其附近海域拥有主权的事实，不会动摇中国政府维护国家领土主权和海洋权益的决心和意志。希望菲方纠正错误，重新回到通过双边谈判解决争议的正确轨道上来。菲律宾抱着由4000页纸质文件所组成的谎言到国际法庭去状告中国，显然是敲错了门，找错了地方。从法庭基本功能来看，没有对领海主权、领土主权进行裁判的权利，所以菲律宾想离婚，但是找到了消防队。再把视线转向日本。日本政府新通过的防卫装备转移3原则，在日本国内遭到了民众的强烈反对。4月1号的上午，一批市民自发组织来到了首相官邸前进行抗议，要求日本政府废除新的3原则，不要把日本带入战争的漩涡。4月1号，日本安倍内阁召开会议，正式决定了新的武器出口3原则，以取代现行的武器出口3原则。至此，日本维持了近半个世纪的体现了日本和平宪法精神的武器出口政策发生了根本性的变化。实际上，作为日本来讲的话，现在已经将武器出口3原则换了一个名称，现在叫防卫装备转移3原则。实际上，这个转移3原则完完全全突破了以前武器出口3原则对日本对武器出口的限制，包括可以全方位的向国外、向某一些国家出口武器装备，也能够从其他国家来转移进口武器装备，加强日本自卫队的能力。当然，从另外一个角度来看的话，这个3原则的出现也会有助于日本未来军工体系的潜能的释放，让日本成为未来的世界军火商之一，这也是日本所希望看到的一点。所以从现在来看的话，过去的武器出口3原则已经不存在了。在首相官邸对面的人行道两旁，一大早就站满了前来抗议的市民，他们手持各种标语，大声喊着口号，对防卫装备转移3原则进行激烈的抗议。也有民众说，放宽武器出口限制将损害日本的国家形象，而安倍的目的显然是让日本今后能更多的参与国际军事事务，这令人感到害怕。でそれによって、世界から、認められてきた平和な日本の国のイメージをちゃんと持っていたんですけれども、武器を売る国になってしまっては、これは国際的に、言ってみれば人を殺すっていうようなことができる、非常に倫理的に問題の国家になったという時点でこれは非常に問題の法律なんです。
还有日本民众认为，安倍政府大力推行武器出口，很有可能会加剧原本就紧张的日本与周边国家的关系。新原则和老原则相比发生了重大的变化，防卫装备的概念显然比之前的武器装备要大得多。从转让到出口，这个发生的变化包括了赠与、半赠半送以及正常的军火贸易，说明日本的武器装备可能会走遍全球。日本输出的不仅是装备，有可能是暴力，日本更加危险。我们再来看下面一条。据央视援引日本防卫省消息报道，日本防卫省已经决定将担负钓鱼岛等西南诸岛防御的水陆机动团放在长崎县佐世保市的陆上自卫队相浦驻地，以作为钓鱼岛的防御和夺岛部队。报道指出，相浦基地现在是西部方面普通科联队，简称西普联的驻地。这支联队目前有700名队员，已经接受了美军长达2年的海军陆战队战术训练，将成为水陆机动团的主干兵力，并改设为第1联队。到2018年将增加2个联队，最终使水陆机动团拥有3个联队，约3000名兵力的一支准海军陆战队。根据日本防卫省的计划，水陆机动团将按照美军海军陆战队的编制进行建制，并将从美国引进水陆战车和可垂直起飞的鱼鹰运输机，以作为钓鱼岛的防御和夺岛部队。从日本自身来看的话，现在非常极力的打造水陆两用机动团。这个两用机动团，它实际上是希望向西南诸岛附近来进行倾斜。毕竟这个地方距离钓鱼岛、距离东海来看比较近，所以从这个角度来看的话，未来如果在相关的海域发生军事冲突，他希望自己的水陆两用部队能够快速投入战斗。3月2号，日本防卫相小野四五点视察了西浦联位于长崎县佐世保市的驻屯地，并观看了该联队进行的离岛夺环演习。这是小野寺就任日本防卫相后首次视察该基地。在之后接受记者采访时，小野寺曾透露，日本计划在2018年以前以该联队为核心，扩编一支规模在3000人左右的水陆机动团，配置地点将在九州或者西南诸岛。此外，小野寺还在采访中特别强调了离岛防卫的重要性。他说，为了加强离岛夺环能力，日本今后将增加与美国在该方面的联合演习频率。而据日本媒体分析称，小野寺的这一举动表明日本政府对中国在钓鱼岛附近活动的警惕加剧。水陆两栖机动团的驻防地点一定会靠近钓鱼岛。从现在基本作战能力来看，是一支用于境外远程突击的作战力量。所以从钓鱼岛、独岛、南千岛群岛来看，都是它的使用方式。但3选1这个原则让日本把钓鱼岛当成了核心，东海会由这支部队的出现变得更加危险。我们再来看这一条。3月25号，在七国集团首脑会上，安倍警告中国不要试图通过武力改变钓鱼岛现状。安倍还说，亚洲也可能发生类似俄罗斯吞并克里米亚的事件。对此，中国外交部发言人洪磊表示，日本领导人一方面假惺惺地表示要改善中日关系，另一方面在国际上四处说中国的坏话。这次的言论再次暴露了他的虚伪面目。据央视3月25号报道，日本内阁府副大臣西村康稔在接受采访时称，俄罗斯依靠武力合并克里米亚，等同于中国试图武力夺取钓鱼岛。与此同时，正在荷兰参加核安全峰会的日本首相安倍晋三也借机展开平复日本右倾化印象的行动。据央视援引日本产经新闻报道，在七国集团24号就克里米亚问题召开的会议中，安倍话里有话地称，克里米亚不仅是乌克兰的问题，在国际社会，特别是亚洲也存在类似的问题。日本舆论分析称，安倍此言是在向国际社会控诉中国不断侵犯钓鱼岛。这件事情完全不能用来比拟中国和日本的问题，而且事实上是日本侵占了钓鱼岛。如果我们这样谈的话，那应该谈是谁真正拥有钓鱼岛的问题。那么这显然是中国。所以，我想安倍的这些说法，其实这里面有2个很大的逻辑问题。第一，钓鱼岛不是他的，这跟克里米亚问题完全不一样。而另外一点就是，现在日本所谓的实控已经不存在了，那么也谈不上所谓中国进一步去侵占钓鱼岛的问题。对此，中国外交部发言人洪磊3月28号在例行记者会上表达了中国的态度。我们早已指出，这个日本领导人一方面假惺惺地提出要改善中日关系，另一方面却在国际上四处说中国的坏话。这一次的言论再一次暴露出他这样一种面目，他妄图在国际上混淆视听，
抹黑中国，但是这蒙蔽不了国际社会。我们一贯要求日本方面以诚实的态度来面对历史，以正确的历史观来教育下一代。日本方面在有关教科书当中，应该向下一代来告诉钓鱼岛的真相，那就是钓鱼岛属于中国，日本非法窃取了钓鱼岛。日本在国际上起哄在亚洲地区添乱的角色一直没有发生大的变化，跟随美国制裁俄罗斯，遭到了俄罗斯蔑视。在亚洲地区又把克里米亚问题重新提出，实际上预示着战争暴力的因素在增加。安倍应该警告的是自己。钓鱼岛自古以来就是中国不可分割的领土，但是由于日本政府一直诡辩其拥有钓鱼岛，不惜在国际社会大打舆论战，妄想掩盖真相。而近日，一部来自美国好莱坞的纪录片《钓鱼岛真相》，通过对客观历史的探究，阐述了钓鱼岛自古以来就属于中国的事实。为何一位得意美国导演愿意自掏腰包道出钓鱼岛真相？此影片又能否更正日本对钓鱼岛历史的错误认知？现在让我们一起进入到今天的军情深度解析。登录吉林网络广播电视台看同步直播，网址3w.glntv.cn。今天来到我们现场的是军事专家杜文龙、时事评论员洪林，欢迎二位。中国有句老话叫做“真的假不了”，意思就是说呢，无论如何掩饰巧舌如簧，都不能够掩盖事实的真相。钓鱼岛主权问题亦是如此。近日，由德裔好莱坞导演克里斯蒂·李比拍摄的纪录片《钓鱼岛真相》相继在美国和中国首映。通过一个资料片来具体的了解一下。My name is Chris Neby. I finally find the truth of Chinese Diaoyu Islands. 2014年3月23日下午1点30分，美国好莱坞导演克里斯蒂·李比整了整衣服，稍作停顿，踏入了钓鱼台大酒店。这里马上将举行他的纪录片《钓鱼岛真相》的北京首映发布会。Today is my big day because I think this film will change the opinion in the Western world. 作为美国蒙纳瑞克斯电影公司总裁，他此时心中却有些忐忑，因为力求还原真实的纪录片不同于可以虚构情节的电影。对于钓鱼岛真相，李比最希望达到的效果不是打破票房纪录，而是改变更多的人在钓鱼岛问题上的错误认知。2007年起，李比开始拍摄系列纪录片《神秘中国》，而钓鱼岛真相正是这个系列最新的一集。3月11日，这部纪录片在美国首映，获得了巨大反响。Very interesting. I've read about China for so many years and I've been there and everything, but we put together all the facts of history that are so important to know. And I wonder what audience is going to have this. I think it would be really important for school, for young people to be able to understand how everything happens. 李比以西方人的视角向世界说了句公道话：钓鱼岛属于中国。但对于这一真相，大多数日本主流媒体选择了集体失声，但还是有少数媒体质疑李比收了中国人的钱。然而，为了不想被人认为是付钱的宣传，76岁的李比自筹50万美元，独立拍摄这部历史纪录片。为力求真实，他以德国人特有的严谨查阅了大量史料、图书馆、档案馆、互联网，哪儿能找到数据就到哪去。对于为何要拍摄钓鱼岛真相，李比说，他一直为日本不就其侵略行为向中国道歉而感到愤愤不平。他说，德国在2战期间也做了可怕的事，但我们会忏悔。1970年，时任联邦德国总理伯兰特到波兰犹太人殉难纪念碑前跪地道歉，这对德国人产生非常积极的影响。我个人非常感激伯兰特所做的一切，否则我们将被过去悲惨的记忆所诅咒。他一直在那儿。遗憾的是，日本没有改变，
所以许多人问我，为什么日本没有像你们德国人那样道歉？我的回答是，我不知道。所以我希望能通过这部影片，让日本正视、认真地反省这段历史。这位德裔美国导演呢，遇到了一个他不知道答案的问题。杜老师，这个问题您知道吗？日本为什么不能够像德国那样下跪道歉？日本不需要真相，它只需要谎言。即使他这个片子所阐述的所有史实100%都是事实的话，日本人也不愿意接受。如果愿意接受，那么他现在很多问题都会发生巨大的动摇。首先，他的执政基础会动摇。目前这届政府是以疯狂的右转上台执政的，如果他向左走，那马上他的执政基础就会受到重大的考验，有可能像以前的这些首相一样，时间不长，屁股没有坐热，恐怕就已经更换了首相。第二呢，他日本扩军备战的步伐有可能就此终止。只有挑热钓鱼岛的温度，才能够让日本感觉到压力。所以这个威胁是他凭空制造出来的。如果把真相放到日本人面前，那以为这个温度的燃烧，实际上全是右翼人为了所谓的这种领土争端制造出来的，是一种人为因素。这样他扩军备战、修改宪法、行使集体自卫权就会失去基础。那么对于这样一部公映的纪录片，日本媒体为什么会选择集体失声呢？日本媒体啊，其实它并不是一个独立的这样的一个媒体，往往呢，它也是受着各派政治势力这种左右。我们如果说天真的以为日本的媒体它都会发出客观公正的声音，那就是我们太天真了。这是今天我们看日本一个应该说现在一个非常可怕的一个主流的一个倾向。教科书是经过篡改的，历史是经过美化的。那么这样的一个篡改过的教科书，不能够真实反映历史的教科书，如何去教育日本普通的百姓？因此这一次对于说钓鱼岛真相这样的一个影片，那么尽管是外国人拍的，不是中国人拍的，但是日本的媒体选择集体失语，我觉得反映出他们内部这样的一个心态。日本的媒体选择了集体失语，但是呢，却有一些出头之鸟说，这位美国导演是拿了中国的钱，为什么会这样？凡是能够想出诋毁这个片子真实性的理由，日本人都可以造出来，因为日本人在这方面从来不缺乏创造力。他拍的钓鱼岛视频用了20多种语言，说钓鱼岛是他的。你如果有外星语言，他也甚至可以把外星人的语言编成这片子里的台词去到处宣传。所以从这个角度来看呢，他只要能够维持现状，维持他对历史的人为篡改与修正，那么再多的理由，再畸形的理由，对日本来讲也不过分。虽然国际上有越来越多真实的反映2战历史性的影片上映，但仍然改变不了日本想要篡改历史的心。那么日本是如何蒙蔽国民的双眼，使之无法了解真实的历史的呢？在钓鱼岛真相北京发布会现场，有媒体发现了一位来自日本朝日电视台和另一位始终不愿透露身份的日本记者。不过奇怪的是，他们并没有携带摄像设备，就连和导演李比的聊天环节，后来也以有中国媒体在场而主动取消。举办完北京的首映礼后，李比还考虑去日本进行宣传。不过，最令他担心的是，这类历史题材的影片，日本政府是否会阻挠其上映？此前，中国导演陆川的纪实性电影《南京》就遭遇了长达2年之久的阻挠，最后才勉强在偏远的社区剧院上映。韩国电影《时刻》也因为涉及日本侵略朝鲜半岛历史而遭到日本电影公司的删减要求。而相反的，2013年的最后一天，安倍前往东京的一家电影院观看了宣扬国家主义甚至带有战争狂热倾向的电影《永远的零》。在看完这部试图美化日本侵略历史的电影后，安倍做出的评价是十分感动，把加害者作为英雄，把侵略看作牺牲。不仅是安倍，就连日本民众也对此类粉饰2战期间日本侵略行为的电影大加追捧。男人的大河、永远的零相继创造了日本的票房奇迹。
我觉得这是日本自己的问题。那么其实到日本从1945年到现在一直没有对战争进行过仔细的反思。日本政府从那个时候开始就在不断的小心翼翼的美化侵略战争。我们要注意到，《永远的兵》不是日本拍的第一部美化战争的电影，它其实以前也拍过很多。站在安倍的角度来说，这叫所谓的水到渠成。那么站在亚洲受害国的角度来说，我们只能说这是日本长期不知悔改。不仅是电影，日本政府2013年10月16日以外务省视频宣传部门的名义，在全球最大视频分享网站上传主张日本拥有独岛主权的日语视频，以大家知道主岛吗开场，主要宣传日本对这一争议岛屿拥有主权。韩国随后通过外交渠道提出抗议，要求日方删除视频。日本外务省发言人佐藤当天下午在新闻发布会上回应称，发布宣传视频是日本政府必须定期做的事。从历史和国际法意义上，主岛是日本领土不可分割的一部分。除独岛日称主岛外，日本政府同样发布声称钓鱼岛日称尖阁诸岛是所谓日本固有领土的视频，形式与主岛宣传片相似。由此可以看出，日本在否认历史的问题上真的是一步都不会退让。尽管面对这样的日本，美国文化界还是有很多像李比这样的导演，他们从文化的角度出发，考证并还原历史，发出他们的声音。And by the way, Japan's interests in the long run could very much lie with China. Don't look at China as your enemy. Start seeing it differently. Start by apologizing. Start by apologizing to China for what you did in China and all the people you killed there. Start apologizing for that. And then China would suddenly look at Japan a little differently. 同时，奥利弗斯通也痛斥美国政府同日本政府一道向全世界制造历史的谎言。原因是1972年美国归还冲绳时，擅自把钓鱼岛行政管辖权划归日本。虽然美国同时声明这不会影响未来主权归属的谈判，但美日之间的私相授受却也为如今旷日持久的中日岛争埋下了伏笔。In the 1943 Human Rights Treaty of Cairo in Egypt and the 1945 German Potsdam Proclamation, British Prime Minister Sir Winston Churchill, US President Harry Truman, and Soviet Marshal Joseph Stalin ordered Japan to return to China all ceded territories of the 1895 Shimonoseki Treaty. It is at this point that the Diaoyu Islands issue could have been easily resolved. The Diaoyu or Senkaku Islands, as they are now called by Japan, were not part of the Shimonoseki Treaty because Meiji Imperial Japan had annexed the islands in 1895 in a moral infringement against China's sovereignty. Japan treated the islands as war booty and incorporated them as part of the Okinawa Prefecture. This is the historic truth that the Japanese government continues to ignore today. 洪磊老师，为什么在日本真相总会被禁播或删改，而假象会受到热捧呢？日本战后的这些年，说实话，他们的政客、他们的媒体确实起了非常不好的作用。那么直到今天为止，那么普通的老百姓，他们会很诚恳地跟你谈各种各样的问题，我们不要去怀疑他这种诚恳，但问题是他的观点，包括他所掌握的很多事实，确实都是经过篡改的、歪曲的，和真相距离相比实在是太远。而现在呢，像这一次，我们说这个德一的这个导演就是拍的这个片子《钓鱼岛真相》，就是这样的一个问题。就是从日本人来讲，那么这样的一个结论，这样的一个过程，这样的一个片子，在他们看来以前没有接受过。就看过这样的片子的日本人，他可能会觉得很惊讶，为什么和我所接到的这种教育也好、宣传也好，我所了解到的这种资料常识不是这样？为什么会有这么大的一个区别？因为他以往一直生活在一种假象之中，而这种假象是谁营造的呢？是谁给他们带来的？就是日本政坛的这些政客。因此可以说，在日本今天很多经过修饰的假的东西太多了，那么就使真相，那么在日本反而得不到一个尊重。但是我们知道真相呢，它是这样的一个，你可以一时之间被掩盖，它可能有一段时间是缺席的，但是它不可能永远不到来，那么总有到来的一天。那杜老师，
美国为什么会同日本一道向全世界制造历史性的谎言，在1972年擅自的把钓鱼岛的这个行政管辖权划归给日本呢？因为在谎言和利益面前，美国人肯定会追求利益。至于这个真实程度有多少，美国人并不关心，因为他在所谓的旧金山和议中只私相授受，而且当时有讲这个不影响主权问题。实际上他意识到肯定会影响到主权问题。另外，包括和日本和韩国之间的独岛问题，也是当初就是不说归谁，所以两个国家为了独岛问题也打得死去活来。所以目前呢，在这个地区如果有热点有麻烦，这个是美国人愿意看到的。如果这个地方很祥和，美国人插足或者是到来的理由就会变得异常薄弱。所以目前亚洲战略的调整，包括在这个地区领导地位的重新确立，需要热点，需要谎言。钓鱼岛问题看似只是中日两国之间的问题，但是美国却夹在两国之间。那么这其中美国扮演的是什么样的角色，又能够起到什么样的作用？我们通过一段资料片来了解一下。2012年9月10日，时任日本民主党政策调查会长的前原成司在访问美国时，与美前助理国务卿阿米蒂奇举行会谈，就日本政府将钓鱼岛所谓国有化一事谋求美方的理解。阿米蒂奇给出的回应是支持日本政府的购岛决定。第二天，日本政府就宣布了非法购买钓鱼岛的消息。2010年钓鱼岛撞船事件发生后，阿米蒂奇促使美日举行了联合军事演习，以确保日本对钓鱼岛的实际控制。据日本经济新闻的编辑委员春元刚透露说，阿米蒂奇2011年曾在一次外交问题研讨会上警告日方专家，千万不能丢了钓鱼岛。石原慎太郎也暗示说，他购买钓鱼岛的设想得到了其美国挚友阿米蒂奇的赞赏。日本媒体习惯于把阿米蒂奇说成是美国著名的知日派专家，但其实阿米蒂奇一句日语也不懂，对日本的历史文化也从未表示过兴趣。他的所谓知日，就是他知道如何操控日本，来为美国利益服务。他看到，让中日关系保持紧张局面，可以促使日本加深对美国的依赖。看来，在评估钓鱼岛问题上，美国是在考虑自身利益，而并非历史真相。这也难怪好莱坞的导演克里斯蒂·李比会说出这样的话。作为一个生活在美国的德国人，看到西方媒体总是歪曲报道中国，我感到十分悲哀。尤其在钓鱼岛问题上，通过西方媒体找不到真实的信息，我感到自己应当为弥补西方媒体在钓鱼岛问题上的缺失而做些什么。这便是我创作钓鱼岛真相的另一个初衷。洪烈老师，您认为美国希望钓鱼岛始终处于一个什么样的状态，才能够满足自身的利益？美国其实呢，就是在钓鱼岛的问题上，我觉得它有一个根本的一个立场，就是说，不希望钓鱼岛的问题得到一个彻底的解决。因为大家都知道，国与国之间的关系，领土问题是最难解决的。对于说任何一个国家的这种执政者来讲，哪怕是1平方米的这个领土，都不能做出丝毫的让步。美国当初把钓鱼岛私相收受给日本的时候，有一个大的一个前提，就是中国和日本即将建交。中国和日本如果建立这种外交关系以后，那么对于美国来讲，它在远东地区的利益是一种伤害。因此，美国是抢在两国那么建交之前，事实上埋下了一个地雷，一个极大的隐患，就是钓鱼岛的问题。那么这样的一个定时炸弹，早晚有一天它会引爆。因此可以说，钓鱼岛的问题对于美国来讲，它不希望使中日之间那种关系恶化到发生摩擦的那种程度，但是呢，绝对不希望它解决。而美国很清醒地意识到一点，只要是领土的问题，它在解决起来就有非常大的难度。杜老师，美国为什么总会支持日本的购岛计划呢？因为购岛计划是中国和日本发生军事对抗最有可能的一个点。如果中日之间为钓鱼岛而打一仗，就意味着他的盟友会受到中国的军事威胁。那么这种军事威胁不光是对日本的威胁，有可能是对联盟的威胁。那么对联盟如果构成威胁，对美国同样构成威胁。所以美国在这个地区调整自己基地，调整新型武器装备，甚至是优化自己的兵力部署，就有这个充分的借口。所以美国眼中呢，不光是一个钓鱼岛的问题，如果有其他岛，美国人也可以利用。哪个地方温度高，都是美国人利用的基本空间。The United States of America can quell the tension by encouraging its Japanese ally
to return the Diaoyu Islands to China and apologize to the Chinese people for the war crimes of Imperial Japan. Our world has become a global village. We depend on each other. We must understand and respect our diversity. This of history determine the future. Thank you.